题名称：蓝牙机械手臂车，指导教授吴嘉宾，专题学生蔡义君、张浩瀚、江承翰。摘要：本专题为蓝牙机械手臂车，主要以 Arduino 控制器为主，结合 Robot 驱动板及 HC05 蓝牙接收器，并以手机蓝牙连接，经由 Arduino 判读指令，启动驱动马达，以控制底盘车行进方向；启动伺服马达，以控制机械手臂的转向及夹取物品的动作。蓝牙机械手臂车指导老师吴嘉宾老师，专题成员蔡义君、张浩瀚、江承翰。专题大纲、专题摘要、背景与目的。专题内容包含软体介绍、整体架构、底盘车、机械手臂、整体流程图。成果包含手机操控、研究成果、建议、结论、制宪、参考资料。专题摘要：本专题为蓝牙机械手臂车，主要以 Arduino 控制器为主，结合 Robot 驱动板及 HC05 蓝牙接收器，并以手机蓝牙连接，经由 Arduino 判读指令，启动驱动马达，以控制底盘车行进方向；启动伺服马达，以控制机械手臂的转向及夹取物品的动作。背景与目的。此专题背景为卖场在进行堆高作业的时候，因一时的疏忽或是人为不当的操作，导致上方的货物掉落，砸到下方的工作人员，造成人员也因此受伤。而这种情况在其他卖场也是有发生过的，并不是个案。在有限的空间内，可以更加有效地储存更多货物，进行堆高作业是不可缺少的。了解到堆高作业对于操作人员的安全是基本要求，而蓝牙机械手臂车不只符合堆高的要求，更保障了人员的安全，更让操作人员可以在安全的距离操控机台，降低被货物砸伤的机会。专题内容：本专题主要分为两个部分：控制系统与机械结构。以 Arduino 作为控制主体，机械手臂及底盘车之机械结构为受控系统，最后再以手机蓝牙连接作为操控端，以物品的距离、高度及重量作为操控的考量，底盘车移动至该点，机械手臂进行夹取，以达到控制行动并成功夹取物品之目标。软体部分，Arduino 是一块基于开放原始码的 Simple I/O 界面板，且具有使用类似 Java 及 C 语言的开发环境。AI2 省略了需要 Java 才能开启的 Block Editor， 将其整合在网页中即可使用。在操作上也可以将各个指令借由下拉式选单大幅简化，可以更快地找到想要的指令。整体架构主要以 Arduino 为主，结合 Robot 驱动板及 HC05 蓝牙接收器，并以手机蓝牙连接，经由 Arduino 判读指令，启动驱动马达以控制底盘车行进方向，启动伺服马达以控制机械手臂的转向及夹取物品的动作。机械手臂当蓝牙连接时，手机可以传送讯号到驱动板，驱动板再将讯号传递到伺服马达，去控制机械手臂的行动。底盘车当蓝牙连接时，手机可以传送讯号到驱动板，驱动板再将讯号传递到减速马达，去控制底盘车的行动。整体流程图，本专题的操作方式可以分为4个阶段运作。第一阶段，人机界面连接蓝牙，蓝牙连接成功，就可以从手机端发送讯号控。第二阶段，先使用人机界面控制减速马达运转及旋转角度，并使机械手臂车抵达到预定的地点后，接着进行位置的校正。此模式可以作为校正
和测试之用途。第三阶段为机械手臂的控制，测试夹取物品的高度、距离及物品的重量，可以在夹取物品的过程中完美呈现。第四阶段为完成操作之后的处理，可以选择解除蓝牙，进行自行回归是否连接蓝牙。成果：手机操控界面，手机可以连接蓝牙控制机械手臂车，以手机控制可以操作机械手臂车在指定的区域活动。成果：研究成果。本专题成果可以展示为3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蓝牙操控，第二个部分底盘车，第三个部分机械手臂。结论：组装出能有效夹持物品之机械手臂，并将其安装在伺服马达上，再使用 Arduino 控制板写出驱动程式，可以驱动伺服马达运转，达到夹取物品的功能。将 HC05 安装在 Robot 驱动板，再将 Arduino 控制板装置和配线，并编写程式控制感应器之判断，使底盘车能照着控制行走，达到控制行动的目的。将程式合在一起，使其方便呼叫使用其管理，并减少程式所占的记忆体。本专题也透过设计与实作，做出蓝牙机械手臂车，并撰写程式码与其他硬体设备进行连结，使控制板可以操控硬体设备做出对应的动作，使其达到行动、夹持、放置方块的能力的机械手臂车。感谢吴嘉宾及曾以生老师的细心指导，透过每周叮咛，并向我们确认硬体或是软体上的问题，并且给我们在专题上提供意见，教导如何活用 Arduino 应用在专题上，使我们在专题能有更多的应用空间，指导我们如何在不断的失败的过程中，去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，详细的讲解其中的原理和如何运作。对于问题上，不论是遇到各式元件的应用，或是软体上的功能结果的影响，或是同时也导正了我们许多错误的观念及想法。真的很感谢吴嘉宾老师的耐心指导，也谢谢曾经协助过本专题之人士。参考资料：试试文 Arduino 微电脑应用实习第1篇第1章1至2页到1至14页。民国104年，零件人 Arduino 机器人与专题制作。第3章3至1页到3至109页。民国100年，零件人 Arduino 机器人与专题制作。第2章章节2至4 2至81页到2至90页。民国100年。Sony 蓝牙最长的传输距离为何？文章 ID S500039849。民国107年。极贤科技自走车与杜邦线双层4轮自走车底盘。109年。DIY Builder How to make Arduino Afterco-ability Car at Home。安装底盘车影片11秒到2分33秒。民国109年。题名称：蓝牙机械手臂车。指导老师：吴嘉宾老师。专题成员：蔡义军、张成汉、张浩瀚。现在蓝牙模组灯号为闪烁状态，代表然后寻找我们的蓝牙模组。灯号没有在闪，灯号已经完成连接，有持续闪烁。车子往前，车子往后，左转，右转。机械手臂向前，机械手臂向后，
机械手臂向下，机械手臂向上，机械手臂向左，机械手臂向右。夹子，头，测试夹取物品。夹具成功，放回。最后的话就是解除蓝牙射病。解除完成。